大家好，欢迎收看爱上电子。今天咱们看一下这块板上的过流保护电路。首先我们看一下它的输入端，这端是220伏输入，这是一个插膜抗干扰电容，这是一个共膜抗干扰电容，也就是 Y 电容，这是一个保险插膜抗干扰电容，共膜抗干扰电感，这个位置有一个防雷管。进来以后，这儿还有一个插膜抗干扰电容，这儿就是 Y 电容，这儿也是一个插膜抗干扰电容。这个呢是一个 PTC 的热敏电阻，它是常温下47欧的，它是串联在电路中的，也就是并联在这个继电器常开点两端的。当刚上电的时候，是通过这个 PTC 的热敏电阻给这两个大电容充电的。因为这两个大电容的容量很大，如果靠这个继电器的出点呢，对电路的冲击很大，所以用这个 PTC 的热敏电阻给后级电路供电。当电容充满电了，我们后级的12伏和5伏也输出了，这时 MCU 检测到一切正常的时候，再通过输出角输出电压驱动这个继电器闭合给后级供电。另外我们今天主要是说的这个电流检测电路，这个电流检测电路就是通过这一根线是接在继电器和整流桥的交流输入端，这个是整流桥的交流输入端，然后呢穿过这个磁芯儿，这个电流检测变压器的次级呢，它的电阻很大，我们看一下它的电阻能够达到多少。我们就量这个电阻两端就可以了，因为它是并联在这儿的。我们看一下，变压器的阻值是279欧，相信它的电感量就会更大了。那么我们可以量一下，我们看它的电感量呢，达到了300多毫亨，313毫亨。首先呢，这个电流取样变压器呢，就等于有两个线圈。我们看这个线圈呢，实际上与地线组成了一个线圈，穿过这个电流取样的变压器。它的次级我们刚才看了，它的圈数很多，然后输出两根引线，通过这两个铜箔片过来以后，加到这个电阻的两端，这个电阻是1K 的，然后通过这个二极管，这个是一个二极管，虽然是三个角，这端是正极，这两个引角是负极，然后通过这个 5.1K 的电阻串联以后，通过这根导线，另外呢另一个引角呢直接通过这个导线就接地了。这个空调板呢冷地和热地是在一起的，所以说这个引角直接接地了。那么这端呢是直接加到什么位置呢？我们测量一下。好，我们把红表笔放到电阻的一端，然后呢我们黑表笔可以测量这端，我们直接量就可以。我们看是通的，也就是说通过这个二极管整流电阻限流以后，直接加到这个电容来滤波，这个电容滤波以后加到这个二极管的正极，这个二极管正极取得的电压直接就加到了这个 MCU 的故障保护引角，就是这个电流取样引角。那么这个二极管的负极是接什么位置的呢？它是接到我们这个 3.3 伏上的，主要是限伏的作用。好，我们看一下这个简图，这端是220伏输入，这端是这个变压器，虽然初级只有一根线，我们也给它画成电感的形状，这是磁芯儿，这是它的次级，这个引角直接接地，然后这有一个 1K 的电阻，经这个位置有一个二极管，就是这个三极管一样的二极管，整流经 5.1K 的电阻限流电容滤波，这个二极管限伏以后加到 MCU 的一个引角，当然这还有一个 0.1 微法的小电容没有画。好，今天咱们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